这互我真深的印象。锁底丰富一个线，我随停止所有的工课，不管是大布棚也是围篱笆，我马上专心做茶仔甲鸭仔，甲火药分开包装做细细小包，希望万一有安怎袂规的木栅，而且分开放，免得一包导火点到别包。我开足足2礼拜的时间完成这件代志，火药量约有240磅。我加分做100外包，受担心迄桶火药，我袂烦恼有啥危险，所以甲伊放伫身尾的，我加叫做灶骹的山空内。其他的火药，我加藏伫石头旁，安尼就袂受担心。藏的位拢做清楚的记号。伫做遮的代志期间，逐工我上少早前出门一摆。我出门有3个目的：第一，会当休困和消遣；第二，拍歌若物转来食；第三，尽量认捌这个岛的物产。第一摆出去，我虽发现岛上有山羊，这我真满意。毋过我又注意到这嘛有伊的不幸，也就是山羊无大阁紧张，骹步猛掠，真歹接近因。毋过我无放弃。我相信总有办法拍到。果然后来我拍到一只，伫我小可知影因出入的地点了后，我顾埋伏的方式拍拉羊。我发现因若看我伫山谷，随往因伫石头顶，因就随着惊搁走开。毋过假使因伫山谷食草，我伫石头顶，因就袂注意我。自安尼，我得到结论。因为目睭的角度，因间打看低，无管是看较悬的物件。后来我顾这个方法，先爬石头到比因较悬的所在，真简单就拍因会着。我第一摆安尼拍到的是一只羊母，身边缀一只在食奶的羊仔囝，互我感觉真不忍心。羊母倒落的时，羊囝恬恬徛伫伊身边。等我排起羊母行开的时，羊囝嘛对我行，一直来到围篱外口。迄时我放落羊母，甲羊囝抱到内面，一心想要饲伊大。毋过羊囝毋食物件，我只好甲刣来食。这2只的肉互我食真久，因为我食的真省，尽量补少食物，尤其是芳。徛家的所在起好了后，我发现绝对需要一个适来燃火的所在，嘛着有通燃的火柴。毋过遮个我安怎做？安怎分化我的石洞？搁安怎创造种种生活的利便等等？我想到时则搁详细来讲。我先小可来讲我家己，讲我对生活的想法。你嘛想会到，遮个离离扣扣确实嘛袂少。我感觉家己前途暗淡。因为我是互大风雨赶来这个岛，远远离开预定的航线几若百里，离开人类正常的贸易路线。我有真好的理由相信，这是天意互我伫这个孤独的所在，过这种孤绝的方式结束我的生命。想到这，我就目屎潸然随。有时阵我问家己，天公哪会要安尼刑击家己的创造，互因遮尔悲惨？遮尔失落无助，遮尔落魄，这种生活根本无啥理由值得咱感恩。毋过总有啥物物件真紧互我回神搁责备我。特别有一天，我手举枪行伫海边，若伫思考目前的状况。这时你伫换一个角度安慰我：是啊，你孤单，这是事实。毋过想看觅。恁遐的同伴伫倒位？原本伫船顶，恁敢毋是有11人？其他10人倒位去啊？是安怎因无得救？独你有啥特别啊？伫遮较好，也是伫遐啊？然后我手举大海，一切灾难拢着考虑因内面的好，嘛着考虑对因来的搁较歹的时阵。